姐起了一大块心病呢。3天不打你，你这是要上房揭瓦呀？我错了。行了，大小姐，别忙活了，我才不穿呢。这可是老爷的命令呀。他在闭关，他又不知道我穿没穿。再说了，我把这临川城治理得井井有条，他怎么舍得把我嫁出去啊？我看这身衣服就挺好，走，今儿就穿这身了。史大小姐驾到！恭祝史大小姐芳龄永驻。多谢多谢。恭祝史大小姐武功盖世。不敢。恭祝史大小姐早日觅得良婿。让您费心了。不费心。今日是我石某人诞辰，感谢各位豪杰来为我庆祝，在下甚是欢喜，特准备了薄礼，还请各位笑纳。哟，玲珑阁1年才能打造出1只的极品大件，史大小姐好大手笔呀！谢过史家大小姐。你们喜欢就好。寿星何故突然叹气啊？上次与各位相见，还是我赴60大寿的时候，都10多年了。本来我这28岁想低调凑合着过，谁想到代堂夏家都来了。如果宋家也能来，就能更热闹了。堂下2家跟史家隔了整个千绝地，一个天涯一个海角，绕路颇费周折。我们这次来可是用了足足3个月的时间。不过既然大小姐有责备相聚甚少之意，我便自罚一杯。好了，这里属你最不能喝，光这杯酒就够有诚意的了。早就听说夏家家规森严，从来滴酒不沾，倒是我欠考虑了，应该给夏妹子上茶才是。无碍，我也自罚一杯。金刀姐，你也忒单纯了，这帮人哪是给您面子，怕是都另有所图吧？我讨厌他们婆婆妈妈的样子，就开门见山的替他们问了，王胜在哪儿？刚刚出去了。龙大夫刚刚出去了。这么巧啊！不过总算是找到地方了，等他回来就好了。冰糖葫芦。冰糖葫芦。冰糖葫芦嘞！哎，卖糖葫芦的人呢？冰糖葫芦。怎么那么像送命啊？师傅刚刚出去，不会就是和他吧？嘿嘿，不管了，跟上去看看再说。黄胜是谁？关我史家什么事？哼，感情你们今儿个来不是来祝贺的，而是来审我的。我哪敢审您啊？但的确有探子放出消息，说王胜3个月前跟5天前在这史家临川城出现过，那就不妨把所有事儿都摆在台面上，说个明白。哼，也罢，既然都把话说到这个份上了，那就摊开说说吧。1年前戴四爷被不入流的人打败，实在耸人听闻。不错，